近有什么方法能够救人跟自救呢？首先我们要知道心肌梗塞的征兆。对不对？那一讲到征兆，其实呢，我们请这个医师来告诉我们。那心肌梗塞临床的表现，听说是百种，也就是说你要有固定的模式或征兆，不太可能，是不是？那这样就很难预防嘞。那怎么能判别呢？其实一般心肌梗塞最主要的症状就是胸闷呐，胸闷呐，胸部闷，觉得那左手嘛胸闷冒冷汗，对，胸闷，它冒冷汗是因为它那个交感神经受到刺激了，它那个身体的循环不好，所以交感神经受到刺激，它毛孔会冒冷汗出来。那左手麻是因为心脏本身的心脏本身它的神经跟体表神经有交叉。经过脊椎到了大脑的时候，那我们左手背还有下巴还有背肩胛这个地方的神经跟心脏的神经在发育在胚胎发育的时候是有交叉，然后经过脊椎传到大脑。所以心脏缺氧的时候，它痛觉有时候会以那个肩膀啦、下巴甚至胃痛来表现。还会以胃痛来表现。对，常常有些老人家去看急诊，对。他胃痛来，我们有时候要做心电图或者心肌酵素的检查。那他们有时候家属很压抑，胃痛为什么做心电图？就是有时候胃痛它是心肌梗塞的表现，所以胃痛特别要小心。常常在急诊室就是没有第一时间去做心电图，特别要注意。它可能是靠近胃的右冠状动脉。对，因为我们心脏的血管心脏的冠状中供应心脏肌肉有2条血管，一条左侧，一条右侧，右侧会压到大概胃的地方。这个是胃，这是我们的胸部，对，这是胃的下壁这个地方，所以有时候下壁的心肌梗塞它会以胃痛来表现。那如果左边的这个血管供应的心脏肌肉受损缺氧的时候，它会以肩膀或者下巴的那种肩膀跟下巴，对，或者会后肩胛的。所以我们肩膀痛、下巴痛或者是胃痛，我们要联想到搞不好是心脏方面的毛病。对，有时候中年人来喉咙痛，刚好又有感冒。喉咙感冒也是啊？不是，那结果我们检查他喉咙确实有点发炎，那先开药给他回去，过一阵子他到过几个小时后还是喉咙很痛，结果检查出来是心肌梗塞，这样子所以特别要注意。哇，那这样就千变万化很多咯。来这边告诉我们，为什么心肌梗塞不是痛在心跳的位置？是因为心脏是内脏的器官，内脏痛要经过脊髓啦、神经，再传到皮肤表面，对，所以痛觉有的时候会偏移，对，而不是在原来的器官位置上。它的神经会交叉，然后经过脊椎传到大脑，所以你感觉是肩膀痛、下巴痛、肩膀。那这样子我们就很难预防啦。有的时候是肩膀，有的时候是胃痛，有的时候是喉咙痛，还有肚子痛的，对，就还有牙痛啊，牙痛也会啊。以为是牙齿疼痛，跑去看牙科，就后来查发现是心肌梗塞。对，但是刚刚安德你刚刚有提到说，为什么不是心脏痛？事实上，心肌梗塞有时候还是会有胸闷感，还是那是胸闷的感觉，好像有重压的感觉这样。重压的感觉，有人大象的腿踩在踩在心理上。之前有一个那个房屋中介公司啊，在尾牙的时候，不是有一个很年轻的职员上台唱歌吗？对，唱歌看起来也是很年轻啊，高高壮壮，唱。前一刻还是非常有精神，后一刻就温了起了就倒下去了，心肌梗塞。而且心肌梗塞可能因为生活的形态、饮食的关系，还有很多原因呢。那可能心肌梗塞的年龄越来越年轻化，对，越来越年轻。对。那重点是如果他来的时候，我们到底有黄金多少时间能够救治自己、救别人或救自己啊？来，网络疯传的一个方法，竟有2个方法，看准不准？来，心肌梗塞说急救啊，说要拍打手肘的内侧，这样打，这个有用吗？跟这个没有一点关系都没有。没有啊？对，因为心肌梗塞的血栓是在心脏的冠状动脉血管那边跟这个完全没有。那他怎么会刚好拍了这个动作？可能是刚好一个凑巧而已吧。刚好凑巧，还说拍对了就要拍手。对，可能。所以我们遇到心肌梗塞病人不要乱拍了，不要拍手。其实最重要是第一个打119。打119，最重要的是打119。对，这个是第一个动作，是比任何动作都重要。要打119，不是拍手。补充一下，我常常感觉就网络上无奇不有。那像这种讯息有时候是因为网络的一个疯传所以导致很多人被误导。你知道这个病人昏厥，然后呼吸急促、两眼僵直，他不一定是心肌梗塞啊，他有可能只是心脏一个绞痛而已啊，对不对？或者是血糖降低，那你让他休息躺下来一下子他就会恢复了。对，那不是说因为他拍打手臂造成的。我觉得这个之所以会有这种做法，应该是跟那种
所谓的穴道哈，你知道这里手掌的内侧面有一个叫内关穴，那中医的说法是叫心胸内关谋嘛，就是说心胸的问题就内关这个穴道就可以改善，所以他就拍这个地方，但事实上这个是跟这个完全是有点无稽之谈，对不对？不相干的事情，搞不好他不拍老人也会。对，没错。另外一个方法叫做10秒咳嗽法，我们咳10秒，然后是怎样？是把那个血块咳出来，还是怎么样？说。要不停咳嗽哦，哈，然后用力咳，每次咳嗽要深深的吸一口气，然后用力深长的咳这样子，这个有可能吗？这个是已经给美国心脏科学会否定了，否定的，对，两个谣言都否定，也不是这个方法，这个是西方的一个偏方了。其实，是，如果你真正心肌梗塞的时候都已经喘不过气了，都已经快昏厥了，根本不可能有力气去咳嗽了。对，所以那时候一团慌。最重要还是刚刚那个，第一个还是119，赶快还是要用119的方法。我还是用科学的角度来给他驳斥一下，让大家知道为什么这个没有科学根据。你们知道咳嗽的生理反应是什么？就是我们的会厌软骨，假设这是气管，我们上面有个会厌软骨，你要吞东西一定要会厌软骨盖起来，才不会吞到气管里面去。对，好，那你要咳嗽的时候，第一个先把会厌软骨关起来，憋气。那第二个呢，要加压，你肋间肌要收缩，横膈膜要加力，它才会一个胸腔压力增加，然后再瞬间把会厌软骨放开，就会有咳嗽的动作。冲开，那这种动作对心脏有什么帮助？没有啊，只是增加肺腔的压力而已嘛，一点帮助都没有，所以这个完全没有医学根据哦。所以我们就不要拍打。对，不要咳嗽，赶快求救，先打电话叫救命。对。那我们那10秒钟要干嘛呢？打119。没错了，来，我们教大家正确的方式。这些网络东西就不要再乱传了。对，好，不要老是记得说咳嗽或者是这个拍打，来，应该叫做叫 CAB。好，以前叫做 ABC 啦，现在叫做 CAB。现在有调整过，因为现在叫 CAB 什么意思呢？叫 CAB， 第一个叫就是叫病人拍打病人的肩膀，你还醒着吗？对，看他有没有反应。那第二个最重要，要记得求救。第二个叫这个叫，对，千万不要打电话119。对，千万不要没有反应你就开始吸票，也不求救，就一直在那边救，没有千万记得。对，先叫他是要把他叫醒还是？对，如果他叫醒了，证明就是还有心跳，还有意识嘛。如果没有意识、没有呼吸，就那我们要不要移动他呢？还是不要移动他？最好不要移动他，他倒下去了。对。可是万一他不是心肌梗塞呢？如果他不是心肌梗塞，或者叫他就醒过来，他就有些反应或者有些呼吸的动作，那你就可能可以移到呼吸，就是移到那个复苏的，不用，就原地，你就等叫119，还是要叫119，等专业的医护人来那个给他了解来决定。然后接下来 CAB 呢，就是 CAB 就是强调美国心脏医学会那个在2012年强调，就是在有效的心脏按摩是最重要的。心脏按摩，我们以这个 CAB 就是国外的小黄啦 ，CAB 就是用这个计程车，这个计程车来记。有效的心脏按摩最重要啊！民众不要去浪费时间检查他的脉搏了，或者先吹气。最重要是有效的那个心脏按摩。再请这个金医师来教我们一下。如果你有叫 CAB， 叫我们知道。那 CAB 应该要怎么样做呢？叫就是当你看到有一个人倒下来的话，马上先马上叫他，先生，拍拍他肩膀，看他有没有反应。如果他醒过来了，这个可以跟你慢慢讲话，2行眼泪大概是心情不好或者是，那你就不要去乱压，醒过来其实就好了。对，如果你叫他同时看他也没有呼吸哈，脸色苍白或者发黑的话，就证明他已经没有心跳，就赶快先进行那个 tap 第一个动作，第一个 C， 对，然后要叫人去求救，就叫119，对，打119，去打119了，或者是不晓得我们台里面有没有那个电击器？有在1楼有，楼下有有点远呢。有，对，那怎么办？我们电梯它要等很久。对，最好是5分钟跟3分钟之内可以拿到电击器。3分钟之内就要拿到。那应该每个楼层都要配备。对，所以第一个就是叫人求救，然后去找电击器。好，那假设 CAD 没有反应的时候，就赶快开始吸票。AED 哦，AED，对，先赶快开始急救，然后是急救的位置啊，大概手两个手啊，大家有些细节要注意哦。第一个你要准备吸屁，对，你吸票的时候你一定要两个膝盖跪在他旁边，跟自己的膝同宽。对，如果你这样就很不好压，你就不要冰冷气，这样就很不好，就很不好施力。与肩同宽这样子。那手就是用你看如果你是右撇子的话，就是右边的手在上面。
如果你是左撇子的话，就是左边那个手因为右这样非常施力，比较施力的，对对对，像我们大部分是右手，惯用手对对对，然后就定位哈，定位就就是病人2个乳头画一条横线，跟胸骨的交叉中间，在胸骨那边地方压下去，那2手手指这样交叉，用你的手掌的根部去压，对，不要用整个手去压。用掌心这里压，对不对？掌心这个根部的地方压，因为你整个手去压的话，如果一些老人家比较瘦小的话。压坏，把那个压坏，对，尽量是用手的根部去压。对，那腰杆要打直哈，腰杆打直，手的那个手就垂直，对，垂直要这样，不是垂直，伸直啊，不是垂直。对，要锁直，不要这样压，关节锁紧。对，关节锁紧，关节要是电影里面才这样压，因为那个是演员，你不能真的压下去。对，要锁直这样子，用力压这样子，大概每分钟压100次到120次。来，你压一下。100次很长哎，好。对，大概是1秒钟你要压到1到1.5次的，对，好，1下、2下、3下、4下，对，打直这样压30下。他说在台湾可以边唱 Bad Boy 的 tempo 刚好。Bad Boy，你还让我不明白。压30下，对，这个就是 C， 这个就是 C， 他先把 C 的那个代表。有效的按摩。对，压了30次以后哈，那就打开他的呼吸道，打开呼吸道就把他前额压下去，下巴抬起来，因为人的舌头啊，他在嘴巴里面，他的舌根，你这样躺的时候啊，他的舌头会堵住你的气管的入口，你把它拉起来，那个舌头根部就自然往上拉，所以那呼吸道打开了，然后就给他吹气。吹气有什么技巧吗？有，鼻子要捏紧，捏鼻子，对，嘴巴打开，捏鼻子，嘴巴打开，吹气的时候眼睛要目视他的胸部。看有没有鼓起来，对不对？对，吹气每口气要吹1秒钟，最少不能吹太快。为什么？吹太快你要把气吹到胃里面去，没有用。这样子啊？对，那个压力要慢慢吹，徐的，徐的1秒钟，慢慢吊起来，对，看有没有鼓起来，吹2次，30比2这样子，压30次，然后30次吹2次，等到有那个有人最好是有电击器来，这样子，对 AED 带过来这样子。对，那个其实过年之前的话，好像陆陆续续就传出演艺圈有一些比较难过的事情。对，比方说我们大家都很喜欢的纳豆，对，现在被紧急送到医院，对，现在还在医院，到底情况怎么样子不知道，不清楚。对，那当然还有最令人悲痛就是我们大家都很喜欢的一位导演明金城导演，就很不幸的离开我们了。而且明金城的离开的话呢，最令人悲伤的是，他呢留下了2个。对，龙凤胎才20天，才刚出生而已，所以非常的不舍。另外呢，还有那个金钟奖的影帝常大哥也离开了。是，对，就是很不平静。对，但是我们真的要呼吁所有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们，要注意一下自己的身体的警讯，对，身体上面的健康。所以呢，我们今天呢要好好来聊一下有关于心脏的方面的问题。对，首先我们先来欢迎我们今天的来宾，第一位是我们家医科医师陈生平陈医师，大家好。再来是我们营养师刘怡礼。主持人好，大家好。接下来是我们资深媒体人年杰，主持人好，大家好。这个呢，就是我们刚刚特别提到了这个导演明金城。那心肌梗塞呢，猝逝留下了20天大的一个龙凤胎，所以他刚刚享受完那个生小孩的一个喜悦。而且他们这2个宝贝得来真的着实不易啊。对，明金城的话，今年应该是51岁，对，其实算是壮年哈。对呀。年姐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其实明导他从演员哈，然后后来现在升格当导演，一直真的奋斗过程真的很不容易啦。这几年好不容易哇，事业比较稳定哦，收入也稳定下来，然后娶了一个很不错的太太，然后为了这个求子哦，他们这个试管做了10多次。到处求，5年来这样做人工这样，终于怀了生了，小孩生的还是龙凤胎哦，刚生下来才20天。其实这个事情哦，真的比那个戏剧还要再戏剧化，因为正好都发生在过年前后嘛。过年前呢，他太太其实他说本来是2月在过年后才要生的，可是过年前他的老婆就说有点不太舒服，可能龙凤胎就是负担比较大嘛。然后他太太在怀孕的时候就说身体一直不是非常的舒适，这样啊，就是说，这个怀孕的这个每个人状况不一样，所以就是他们就决定说提前剖腹，所以他们是提前剖腹，所以手忙脚乱这样。那其实明金城在
过年前也因为过于忙碌哦，因为就是工作也要忙，太太然后这个生小孩的事情，这样一下要提前，一下延后，他就曾经在大概过年前几个月，他曾经有高血压有发作。曾经去就医过，就是说血压这样忽上忽下，而且再加上就是说，其实这几个月来大家都知道天气不是很好，一下子下雨下很久很久，一下突然这个出个2天太阳又下雨下很久，他曾经有过忧郁症的病史就医过，在前几年了，所以就是说可能他自己身心也饱受很大的一个压力状况，那终于在过年前哈，终于把这个龙凤胎剖腹生下来之后，他的太太啊哈，就是有大量出血。所以照顾起来又非常的费心，这样，所以他曾经有跟朋友讲说，其实他压力真的很大，所有的过程真就叫一言难尽这样。那好不容易就是，也在那个月子中心吃年夜饭啊什么，他也跟朋友讲说，他在发脸书说啊，终于第一次享受到全家团聚那种乐趣温暖啊，真的很，可是百感交集啊，因为得来真的不易。好，那没有想到就是他突然。就是也是一阵忙乱之后啊，然后他就可能他看到他太太的恢复状况也不是非常的理想，他又担心，很容易担心的个性，他就去医院又陪他太太，可能那天又忙了很晚回来，一下就躺在那个沙发上，啪的躺在那边，然后他就说可能他靠一下，就一靠就没有起来，他太太觉得说不像是睡着，就赶快就叫医院，因为他太太身体很虚弱，叫医院人说是不是打救护车哈，叫119，或者说先帮他急救，因为他知道这个因心脏性的问题，就怎么急救，等到救护车来送到医院去已经不治了，就是太突然了。那法医相验之后，他的死因是叫心因性的心脏突然这样，就是急性的心因性这样突然走，所以太过突然，没有人愿意相信，因为才51岁，而且其实他最近的身体状况比起他之前哈。是要好很多，因为他之前曾经有过一些状况，曾经去就医啊，还住院过等等的哦。那最近几年呢，他最近把自己调整到，其实是他这几年是最好一个状态。除了工作忙碌，除了家里这样两头烧，可能造成他心理的压力之外，我觉得他的人生其实还正要走一大的长段，而且小孩才刚出生，他的压力、他的责任跟他的喜悦，其实都是双重加倍的。可是他突然这个样子，其实让他周边的所有朋友也无法接受这个事实。我问一下那个陈医师，什么叫做心因性的休克死亡？一般如果按照那个年姐这样的说法，他应该是在坐月子中心，对不对？我记得坐月子中心应该也有一些医护人员吧？那休克的分类大概来说，现在会分为4种。最常见的就是我刚说心因休克，还有一种大家听过叫过敏性休克，吃药物，打显影剂，这种。另外就是外伤的，像颈椎断、神经性的休克，再来是败血性休克，这个在住院，败血性休克创时间不会那么快，所以所谓的休克就是我们生命走到最后面，如果这个期间没有及时把它挽救回来，这段期间是很重要，我们在医疗介入的时段，这是休克的问题。那至于一般来说，在医院里面发生这个状况，我们拉回来的机会是比较多的。但是如果在路上、在家中，现在一直在推这个民众的基本心肺复苏术，就是因为可能很多的机会60%-70%是发生在不是有医疗环境的状况。希望大家都能够有这样的尝试，第一时间先给一些帮忙，争取一点时间让我医护人员到场来接手。那陈医师，黄金期大概可以多久？一般大脑现在希望是在4个小时之内能够就接上来，但是你只要给他急救，我们就可以多争取更长的时间。你如果不急救放在那边4分钟以后，就算你后来用药物、用急救方式把它拉回来，我们大脑死了拉回来那个状况，那只是有一个血压、心跳的躯体在那边。但是其实追根究底还是身体健康啦。对，也许明导有3高的这个。对，其实我刚刚插点话，因为我们医生不太看电视，但是前天他说他是眼额优则导，对，我10几年我知道他原来不是长这样，他现在变胖，对，所以我第一时间我不认识这个人，但是我太太跟我讲，这以前是演员哦。我刚刚胖的时候，我看到他确实，我以前看过他在连续剧里面剧中是有演，他跟现在以前差很多对，胖一点，对。他应该有胖1倍吧？他是说他其实，在前阵子他有一个状况，就是说他会一直发冷，对，然后会胸闷。可是呢，他就觉得那我休息个几10分钟，他又好了。所以他们就叫他说，你要去就医或怎么样，他就忽略掉。
所以其实是有警讯发生这样。但是因为可能忙碌吧，好，然后再加上就是我休息一下就好了，就没有那么立即的赶快去就针对那个问题，比如说发冷跟这个胸闷的状况。好，那我们再来讲，其实就是说心血管的这个问题啊，根据这个世卫组织来讲，就是说其实心血管的疾病已经是全球就是首要的死因了，你知道吗？就是说有1/3的死亡率是低于70岁。可是呢，很多人都是到发作的时候才知道说，原来我有心血管的毛病，我平常怎么会不知道？所以它很容易被人家所忽视，尤其像天气多变化像现在这个温差很大，加上就说过年期间长，就说过年时间长，那这个作息很混乱。很多人这个诱发这个心血管的疾病是高风险时期，就是在过年的这段期间。那冠心症绞痛发作状况来看就说大部分患者是在运动的时候突然觉得说，胸口紧缩，好像被那个千斤顶压中，然后会喘不过气来，那个心脏突然绞成一团。可是呢，通常休息3到5分钟，就突然自己又好了。所以很多人觉得说不安怎啦我他换起来的喝起来很容易就是让长时间下来病情会恶化，最后变成急性的心肌梗塞，会危及生命。所以问题是这样而来，就是说你会忽略掉它。陈医师请教一下，心脏的问题不一定只有心脏本人会痛吧？也许身体哪一些地方，这是个很好的问题了我们是有一些警讯了那这里有一些提示，其实心肌梗塞，在现在的生活形态下、饮食的改变之下，有越来越年轻的状况我举一个简单的统计，我们医院机构里面很多新到职的人员，其实我每年在统计这3年到5年 ，BMI 其实平均数一直在上升，就是以新进人员都是年轻20-30岁的护理人员，他的体重平均数是上升的所以我觉得跟这世代很多的饮食生活习惯是有关系。心肌梗塞的症状，其实第一条大家应该是最清楚了左边像一个大象脚，我们医学上说像个大象脚踩在你身上一样。左边，左胸口，它通常没有办法指出很明确的位置，但是我们门诊会碰到一些比较年轻的，比如说他胸闷，他很紧张来，他说哪里痛，他就有2根手指头说指这里痛，那我们会去做理学压，其他的点都不会，就是那一点痛，这个反而跟心肌梗塞的几率就低，而且他的年龄族群也比较轻，我们也有他的抽血报告，他的生活习惯。风险算起来就是不高的，所以我们在诊断的时候，左边胸痛，它是什么样的痛，还是要去鉴别，然后再来你会传导到左边的肩膀、下巴，会有点酸酸的感觉。它是重压的那种痛，是不是？它就是一个大面积的痛，很沉重的象脚，你想象一个象脚踩在你的左胸口，那很痛但是它不是一直踩下来，它就是一直闷着，让你呼吸非常的不顺畅。对，呼吸非常不顺畅。当然里面这个时候。现在的技术，因为很多的医院都非常的快，如果进去有这样胸闷，你来得快，到急诊室，我们很快的60分钟、90分钟就会做心导管，其实救活率就很高了。如果你有到医院的话，再来就是像牙齿、喉咙有一点不舒服，我们通常是下巴酸酸的那种感觉了。至于3、4、5这部分其实典型的症状是5个都要有，但是你从第3项恶心、呕吐、无力、头晕，这个晕眩症。或是年轻在怀孕的怀孕初期的时候也会。再来冒冷汗，刚刚主持人有讲，这个肠胃炎、急性肠炎、胃炎、肠绞痛也会，甚至胆结石、肾结石也会大量冒冷汗。再来喘不过气、焦虑症的过度换气也会但是当你最上面这2个主症状在合并这里的时候，这是真的警讯。通常年龄大的，我们常常说你会发觉自己是有这样风险的人，大部分都是。像刚刚有说明，他可能很忙碌，压力很大，他没有空去处理他健康上的问题，所以现在还是建议，30岁最少40岁以上的人能够定期有一些体检，知道你三高的状况、血压的状况，三高一定要积极控制，才能避免这些心血管的发生。对，所以医师，我们的急救的方式就是叫压。这3件事最重要。叫是第一个呢是叫病，通常是确定他有没有意识啦，叫他的名字，叫他的名字，先生，你好吗？对，清学哥起来了，就是要唤醒他这样。如果都没反应呢？如果都没反应，你就第2招不是马上要，其实间隔1-2秒而已。第2招你马上要请打119。叫119，因为我们急救的时间不要 delay 到 call 119的时间。第2个叫一定是求救，call help。再来就直接压胸，压胸也非常简单了，就2条
就是2个乳头的中线，手肘放上去，利用身体的重量去压，压得越快越好。现在每分钟100到120次，下压5分钟，5公分，尽量有那种感觉，它是回弹回来，回弹，让心脏有充足的这个打的能力。你一直持续做，每2分钟换一个人，让 EMT 到现场来接手。他们通常会带 AED， 就是所谓的体外电击器，然后接上来，这个救活率就会高。马上到医院里面用这个 ECMO 接续的话，这个存活率才会高。所以其实根本不用等那种什么医护人员来，就是第一个步骤就赶快先压了，要争取时间。听说等了他就会本来救得活，后来就没办法。对，这是机会，因为老实说，刚刚统计数据也看，并不是每个人做这件事都一定拉得回来。对，但是你不拉这件事，一定拉不回来。一定拉不回来。对，那以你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方式的话呢，可以提早知道说到底自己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问题，是不是有一些潜在的风险？我不可能说就是每个月或者是说每半年去都在检查啦。那有没有什么在平常时间我们就可以关注到说自己到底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风险性？其实有那个心脏科医师提供了一个叫做心脏健康的小检测。那很简单，就是说平常我们如果有在爬楼梯的，比如说现在有可能上班族他就有楼梯嘛，爬楼梯，或者是有时候会去爬山登高的。那有些人呢，可能在做着这些动作之后，因为这些动作是属于耗氧的。那做了这个动作之后呢，如果出现2个症状，一个就是胸闷，一个就是胸痛。那它不会持续太久哦，它就又好了哦。这样的状况，很多人就会讲说啊，我可能刚刚爬楼梯爬太累，或是刚刚爬山爬太累，这样产生这样的状况。其实不是，它就是一个心脏的警讯。所以呢，可以用这2个方式来测量，尤其是爬楼梯其实是最简单的。好，所以如果你爬楼梯，爬如果会喘的话嘞？有些人爬楼梯本来就会喘，可能运动量不足嘛。对。但是如果你是出现了胸闷跟胸痛，那有些人还会伴随着头痛的部分的话，那可能就跟心脏的警讯有关。所以建议啦，平常就是说爬楼梯可以检测，对不对？还有一个最简单的啦，我们一直在强调就是血压。所以你其实年轻人啊，为什么刚得到所谓的那个心肌梗塞的比例很高？因为很多年轻人是隐藏性的高血压，他不知道，所以反而在家量血压这件事情是很重要。